刚才虽然唱了一首，可是现在还想再唱一首，歌名呢是叫做《阿嬷的话》，谢谢。做人的心不着在倒里，晚晚去困着早早起，又搁烦恼天未光，又搁烦恼暗无光，烦恼小姑要嫁无嫁妆，烦恼小姐要娶无名床。做人的心不着在倒里，晚晚去困着早早起。烧水洗面难嫌热，白米煮饭难嫌黑，去着剃头做年糕。做人的心不过真艰苦，五更早起难嫌晚，烧水洗面难嫌热，白米煮饭难搁嫌黑，去着剃头去做年糕。若是娶着迄落不孝新妇哦，早早就去困，晚晚搁唔起床，口早若是该叫起来，都面啊臭臭，头早又搁拖在肩胛头，擦镜又搁拖在脚正后，又起起哭哭起起哭哭起来，嘛大家我是老插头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好像这首歌，各位朋友好像没有什么听得懂一样，因为掌声好像不太热烈。谢谢，大概我这个台湾味还是比较差一点啊。